美国总统特朗普于6月17日正式签署维吾尔人权政策法案，让美国行政部门可对破坏维吾尔人的中国官员进行制裁。继美国中参两院上个月以高数票通过维吾尔人权政策法案后，美国总统特朗普周三正式签署该法案，让美国行政部门未来可针对破坏维吾尔人的中国官员进行制裁。根据法案内容，美国总统在法案生效的180天内，以及往后每年点出长期不人道对待或关押维吾尔人的中国官员，并对他们进行制裁。美国能动用的制裁手段包含解冻被锁定人士在美资产，拒绝他们入境美国，并拘发或取消他们的签证。美国国务卿未来也必须向国会提交报告，详细记录东突厥散的人权侵犯状况。据新华社报道，2020年6月17日15时19分，中国在酒泉卫星发射中心用长征2号丁运载火箭成功将高分9号03星送入预定轨道，发射获得圆满成功。此次任务还搭载发射了毗星3号 A 星和德5号卫星。高分9号03星是一颗光学遥感卫星，主要用于国土普查、城市规划、农作物估产和防灾减灾等领域。值得注意的是，中国已经通过高科技加强了对维吾尔族的镇压。中国政府在东突厥散透过各种高科技辅助的严厉手段来追踪并逮捕维吾尔人。中国当局不仅依靠高科技，而且还通过面部识别系统、监视摄像机和监视系统将东突厥散变成了露天监狱。7国集团成员国周三发表联合声明，严重关切中国推行港版国安法，强烈督促北京重新考虑这一决定。联署者包括美国、加拿大、法国、德国、意大利、日本、英国的外交部长以及欧盟高级代表。声明指出，中国的决定不符合香港基本法和中英联合声明原则下的国际承诺，并严重危害一国两制原则和香港的高度自治，破坏香港多年来得以蓬勃发展和成功的制度。据中国外交部消息，中国外长王毅同印度外长苏杰生昨天通电话，双方同意公正处理加勒万河谷冲突引发的严重事态，尽快使当地紧张局势降温。中国和印度军队周一在两国边境地区爆发激烈肢体冲突，造成印军死亡人数上升至20人，中方没有公布伤亡人数，但印方称中方伤亡43人。此轮边境对峙始于今年5月5日，在位于拉达克地区的班公错湖，中国和印度军方人员发生冲突，双方都有人员受伤。印度方面称中国士兵在3个不同地点越过边界，搭建帐篷和哨岗，并无视印方的口头警告，双方随起口角和冲突。4国当选联合国安理会非常任理事国。联合国安理会共有15个成员，其中中国、法国、俄罗斯、英国和美国为常任理事国，其中10个成员为非常任理事国，任期2年，经选举每年更换5个。联合国大会15日选举墨西哥、印度、挪威、爱尔兰为安理会非常任理事国，肯尼亚和基卜提争夺非洲地区1个席位。两国均未获得所需的2/3多数，进入下一轮选举。此次新当选的非常任理事国从2012年1月1日开始，任期2年。